而跟曾雅妮一样拼的，还有接下来这一群国三学生，他们为了考上理想的高中，连春节假期也不休息，大年初一就到补习班参加春节战斗营，从上午8点一直念到下午5点。小朋友说真的好累，但是又丝毫不敢松懈。午休时间结束，参加春节战斗营的国三学生们一个个睡眼惺忪，他们已经从大年初一一直紧绷到今天大年初五。做完伸展操，有人精神还没恢复，这个时候跟着执行官大声喊出心中的志愿，睡意全消。第一天的时候我觉得最累，因为还不习惯这样一早就来，对，而且那天是大年初一，我除夕要赶回家，这样很累，真的。第二天吧，就想说大家都在家里玩，为什么我要来这样，然后可是后来就习惯了。这家补习班连续16年开办春节战斗营，今年收了136名学生。学生们从初一上到初六，每天早上8点自习到下午5点，如果迟到早退扣3点，自习打瞌睡扣3点，扣满30点就会被退学。结果上到今天第5天，还没有学生被退学。念书的时候，如果头有点晕啊，或是真的就是你知道不是很 OK 的时候，你怎么办？应该就捏自己的大腿吧。想说大家都在努力，所以如果自己被扣点的话，好像有点太奇怪。参加战斗营的孩子绝大多数来自北北基，因为他们想在第一次实施的北北基联测考到好成绩。问他们累不累，很多人都说真的好累，可是只要一想到别人在放假放松，自己在拼命努力，春节这么辛苦也值得。记者小慧邱福才台北报道。